老话一每日一答，回答一下臭宝的养花问题。第一个臭宝上来就问米兰的叶子这样怎么搞啊？剪呗，它不好了你只能修剪，你要学会从头再来，从头再来剪了就行。给足光照，米兰没有光照，噩梦。你像米兰、栀子、三角梅，还有茉莉这些，没有光照就尽量别玩。你光照有多好就给多好，有多长就给多长，有多强就给多强，没有就别玩，就换个别的，剪了就行了。剪了加强光照，用点杀菌药，再来点肥料。没光照是玩不好的。下个肉宝说十月中旬移栽的月季，别玩老庄行不行？慢慢又枯萎了，地点重庆了，这了那了，就是你尽量别玩老庄。老花一给你推荐也是买这种苗，小苗。有话说你怎么理解？你怎么理解？不就不你找对象找个年龄相当的，尽量找个年龄小点的，对吧？好家伙了，你跟我大舅子一样相中了一个60岁，我问你啥意思？他送我法拉利，60大寿的时候他送我法拉利，那个可以。你这个他送你啥玩意？他送你这给你请回来个祖宗爷。另外说那我特别喜欢这个，特别喜欢这个，你可以剪它的枝儿，明白吗？剪它枝你去扦插，万一活了呢，你又得到了一个年轻漂亮的月季。这60岁你可以把它当成丈母娘，你不一定非得移栽它。下个周末你刚买回家几天，叶尖发黑发卷，你什么情况？积水沤根，现在有地暖，你用的又是瓷盆又泥土啊，一热这不就闷根吗？一闷根这不就黑尖吗？要我要怎么办？控水用杀菌药，等下回该浇水的时候再用点小肥料，明白了吗？下个周宝说买的光杆回来长了叶儿，这全是小黑点儿，怎么样才能长得茂盛？修剪修剪，施点肥，用个这么大盆干啥呀？你这东西在两广地区你种地上，这就是野生的，就哇哇哇哇就一直长，你在屋里边咋就长不好？缺肥啊，你用的大泥土一点肥料都不给。然后呢，它上面的叶子如果过分多，你就剪一剪，给它减轻一下负担。用点肥料，你买什么肥？老花一就卖。你可以用点这个缓释肥就行。下个周末说中华木是否尚在人间？这是中华木绣球吗？中华木绣球吧？发照片都发的不清楚。30度以内长得挺欢实，移栽的时候你没舍得剪，是不是伤了根啊？没舍得剪。你像移栽的时候，我就跟大伙说，你尤其是裸根，或者说你在绿化带上看到了一个自己比较喜欢的植物，朋友送给你了，挖起来了，伤了根系了，上面的灌服就不要留那么多。你看为什么叫生桩？生桩他们就光要个根子就行了，它剩下的其余再长，明白了吗？哎，旧的不去新的不来，剪掉。像我大舅子结婚也是8个前女友，他还不分手，还结婚了，你说他能受得了吗？他受得了他腰子也受不了啊，这植物也一个道理，没剪没舍得剪，好吧？所以说在环境里边的就不行，下边的杂草肯定长得欢死。下个是我的花叶子上的飞，这个叫什么黄化病，怎么办？适当修剪，用点杀菌药，再给上反肥水，再给足光照。好了，别的没什么了，黄化病天天说，其实老花一拍过很多，你可以往前翻。就不说记得点个关注，老花一会每天给大家分享很多有用的养花知识。我是老花一，养花师长一，来了臭宝。嗨嘿嘿嘿嘿。